我站在酒窖昏黄的灯光下，指尖轻轻抚过橡木桶凹凸的纹路。30年前那瓶赤霞珠正在沉睡，玻璃瓶身上蒙着薄霜般的酒石酸结晶，像极了老人布满皱纹却依然明亮的眼睛。这些在时光里静默发酵的液体，正用最优雅的姿态反驳着人们对过期的焦虑。丹宁像极了生活留给我们的苦涩印记。当年轻的红酒初次接触橡木桶时，那些来自葡萄皮的天然丹宁会令口腔产生令人皱眉的紧涩感。可正是这些看似不完美的颗粒，在漫长的陈年中与木质纤维发生奇妙反应，将生硬的棱角转化为天鹅绒般的质地。我常想起勃艮第酒农皮埃尔的故事，他坚持用祖父留下的开裂木桶陈酿黑皮诺。当所有人都在嘲笑那些渗漏的裂缝时，20年后的某天清晨，酒液竟在裂缝处凝结出琥珀色的晶体，成就了当年葡萄酒大赛最惊艳的味觉奇迹。陈年葡萄酒教会我们重新定义巅峰时刻。超市货架上标注着最佳饮用期的酒瓶，就像现代社会为人生贴满的进度表。可真正懂酒的人知道，1982年的马戈庄园直到40年后才在拍卖会上绽放出黑醋栗与雪松交织的绝唱。去年拜访宁夏贺兰山酒庄时，酿酒师给我尝了瓶封存12年的混酿，出入口的皮革气息在舌尖停留3秒后，忽然迸发出紫罗兰与烘烤杏仁的香气回旋，像极了他从国企辞职创业时跌宕的12年。那些在酒瓶中完成蜕变的液体，总让我想起东京街角的老鞋匠，他的修鞋铺在快节奏的银座显得格格不入。可当客人拿着20年前的定制皮鞋回来保养时，皮革的折痕里沉淀的故事与新皮质的光泽形成了最动人的对话。就像经过10年瓶中陈酿的巴罗洛，丹宁的锐气转化为缠绕舌尖的松露气息，当初的酸度则化作支撑复杂风味的脊梁。橡木桶呼吸的微氧，恰似岁月给予我们的温柔搓磨。加州纳帕谷有个传奇酒窖，2战时期的炮弹在屋顶留下裂痕，却意外造就了空气流通的完美环境。如今那些在弹孔下熟成的鲜粉带，丹宁结构里沉淀着战火与和平交织的史诗感。这让我想起去年遇到的敦煌壁画修复师，他将现代矿物颜料与千年洞窟的土质反复调和，最终调出的颜色既不是崭新的艳，也不是陈旧的暗，而是种历经时间对话后的第3种光泽。当我们焦虑于年龄增长时，不妨看看酒窖里从容老去的葡萄酒。波尔多左岸有家100年酒庄，每年会把新酒与祖辈留下的老酒进行勾兑。最年轻的酿酒师告诉我，那些跨越世纪的液体交融时，橡木桶会发出类似钟表走动的声响。或许时间从来不是我们的敌人，而是最慷慨的酿造师，他带走青春的鲜亮，却还给我们用阅历织就的锦缎。它模糊了某些记忆的棱角，却让灵魂的质地愈发温润透亮。此刻我手中的酒杯里，1994年份的希拉正泛着砖红色的边缘，那些曾经桀骜的丹宁已在时光里化作托起黑樱桃香气的云梯。杯壁上慢慢滑落的酒泪，多像我们经历过的那些当时觉得难以承受，如今却成为生命质感的珍贵过往。